欧洲46度了，埃菲尔铁塔都热弯了，热成这样还不装空调呀？普及率甚至不如印度。难道欧洲也流行没苦硬吃吗？如果你现在去英国伦敦坐地铁，就可以体会到什么叫地狱。空气中体感温度已经超过了35摄氏度，历史最久的一条线路甚至已经超过了40摄氏度。这是地铁吗？这是火锅呀！给你连人带命直接端走，并且白人本来就有严重的汗臭，坐地铁时大家还要忍受高温腌制的汗臭味和臭脚丫味，搭配上浓重的香水味，味道可以说非常上头。为了忍受这种折磨，英国人上地铁前甚至穿好了泳裤，准备一下车就找个池子跳下去。后来地铁公司自己也看不下去，在公司媒体账号上表示，我们会争取在2030年安上空调的。换言之，这种硬扛40度上下高温的苦日子，伦敦居民只要再坚持5年就过去。要知道，欧盟作为发达国家聚集地，他们的规定是温度在30摄氏度以上不能运输牲畜。在这一点上，欧洲人为我们亲身演示了什么叫人不如狗。热成这样，欧洲就没想着改善一下吗？这就是个历史遗留问题了。众所周知啊，人越多的城市往往越热。欧洲人口超过50万的城市比我国新疆、甘肃都靠北了。这种情况下，怎么还可能这么热呀？他们以前或许四季如春，但是呢，已经成为了过去式。现在全球仍然在变暖，而欧洲更是放任工厂吐了几百年的烟，没有酷暑的时代早就过去了。气候变了，观念和技术却没跟上。以制造技术最好的德国为例，自己造了那么多工业产品卖到外国，但家家户户就是没空调。为了解暑，很多德国人一头扎进公园的喷泉里，用水解暑降温。根据统计，从2003年到现在，欧洲因为高温天气而死亡的人已经超过了7万。而欧洲人对不安空调的执着原因很多，首先是因为安个空调太贵了。目前空调安装比例最高的欧洲国家是意大利，意大利买一个普通空调是700欧元，约5500人民币。国内的空调一般只有2000元左右。欧洲的空调那么贵，欧洲人自己要买空调，即便生活很富裕，买个空调也是很肉痛的。除了买空调，安装空调的费用更离谱。欧洲安装一个空调的人工费用是2000欧元，约1.56万人民币，这还是起步啊！所以即便买得起空调，也不一定安得起。很多时候，有政府福利拿的工人会把价格抬到8000到1万欧元。一般价格谈到这么高，欧洲人只能自己安或者暂时不安了。其次是欧洲的电费也奇高，高到什么程度呢？根据统计显示，2020年民用电费最高的3个国家全部是欧洲国家，其中德国的电费是最贵的。2024年，德国电价高达每度0.39欧元千瓦时。换算成人民币大概是2.97元，可以甩欧洲电费最便宜的国家4倍。2023年，全德国标准家庭平均电费约为1830欧元，这还是在大部分家庭没有安装空调的情况下的开销。如果安装空调的话，那么如果以一台普通空调每小时2.5度电的功率，每天开8个小时算，那么夏天最热的时候开2个月就是300到400欧元左右。这么高的电费宁可热着。再者呀，为了追求环保，欧洲对空调的限制极为严格。比如瑞士在2013年就以环保的名义推出了空调禁令，理由是空调会排出大量的温室气体，因此在瑞士安装空调还需要许可证，这个证办下来可太难了。还有一部分原因是市容市貌。在城建方面，由于欧洲很多建筑是100年老楼，是非物质文化遗产，外墙禁止安装空调，防止破坏美观，也保护了文物。所以当你羡慕欧洲人住着精美雅致的房子时，先想想在没有空调的情况下，动辄30度以上的炎炎夏日是怎么度过的。当然，为了解决没用空调带来的炎热，欧洲人把公共设施和自然环境开发到了极致。在炎热难耐时，市民可以穿着最清凉的衣服，扎进喷泉，追逐喷水车，到海边河边游泳。这或许也是许多人认为欧洲人松弛的原因吧。